Hey, what's going on, guys? It's Jia. Today, I'll be showing you guys 10 things I cannot live without. 十样东西我生活里头是离不开的。Now playing Jia Zhang's intro. How did I wait half a life flipped it in a double? How did I wait half a life flipped it in a double?Our first thing first is gonna be my pomade I cannot live without. So this brand right here is Roussel. 这是我的造型师理发师推荐给我的产品。这个东西不会在普通的 Shoppers 里买到，在 Shoppers 里你会买到这种欧莱雅的这种发蜡。这瓶便宜的发蜡呢，有一个问题，就是它这上面虽然有定型指数，这一瓶大概是十刀都不用。一二三四五，这个是在三。问题呢，就是即使你买到四的这种，就是它粘不牢。然后持久度呢，我是完全推荐的。这就是我用这么多的原因，不是因为我每次用量特别大。其实你每次用量大概，十指一个手指肚就可以了。你在你手掌上弄抹均匀，然后直接抓到后头去。然后我挺喜欢我的发蜡是那种。不是特别硬，可以让我手可以 run through my like hair all the way to the back。我喜欢这样质地的发蜡，我不喜欢那种抹上去之后你手都不能碰了，就跟冻住了一样。我不喜欢那种质地的发蜡。然后这个发蜡闻起来有一点淡淡的那种香味，不会让人觉得这个特别油腻，而且它看起来也不会有那种油腻的感觉。Alright, so this one right here is a hair pick.This is for styling your slick back and all back hair. 这个东西叫 hair pick, 英文里面。这就像一个小铲子一样，你可以这样去做你头发的造型，尤其是配合这个使用。所以我觉得 must have. 关于想留 all back 或者 slick back hair 的朋友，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我教你用英文剪头，而且怎么和你国外的托尼老师沟通你想要的这个发型。Alright, this one right here is Dyson 的空气梳。Yuki actually got me this. Yuki 买给我的，然后我们可以听一下这个声音。You hear that? So, 这个是我每天早上晚上啊洗完澡之后我都会用的。See the Dyson logo right here. 我觉得这个就是舒适型的，这个不是造型来用的。还有一个就是关于这个梳子非常实用的一点，就是当你两周后的 all back 或者 slick back 头发长长之后，这种梳子可以帮助你一下梳到背后。这种呢是造型的时候才会用的。Alright, next up is skincare, 护肤类产品。我用的是大家都知道的海蓝之谜 La Mer Moisturizing Cream。现在我用的呢是一个特别的版本，大家可以看一下，只是包装不一样而已。This is a collab between the legendary photographer Mario Sorrenti, 是一个我自己非常喜欢的一个时尚摄影师，非常传奇的一个摄影师，因为我自己也是 fashion photographer, 一个时尚摄影师还有导演。所以说这是他们合作出的书，为什么它是蓝色的？因为海蓝之谜嘛 ，The Edge of the Sea。然后它在海边，给大家看一下，大部分照片都是黑白了，记录了这个 photographer Mario 和他女儿 Gray 他们之间的这个父女之间的感情。我觉得他们这个照片拍的是很 sharp， 这个 vision 非常 sharp。然后有一个特定的审美，但是是我很喜欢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包装也是黑白的，然后他们还有一个很有心思的做了一个对称这样的一个造型。如果这是他们父女的背影 ，You see right here， 其实其中有一个是那个盖子是黑的，结果我一不小心打碎了，我就替换成了这个普通的白色盖子。质地呢，我觉得是非常细腻的。然后闻起来呢，没有任何那种香精的味道啊，应该对于我来说，对于男生来说，我觉得还是味道还是很淡的。然后它这个质地呢，我觉得是偏厚，非常适合加拿大这种干燥的天气。La Mer 的面霜一共有三种版本，就是我自己爱用的是比较厚的版本，比较 thick 的版本。同时它最薄的那个是叫 gel，
它那个质感我觉得比较适合就是春夏天抹，就夏天的话比较好一点，而且我皮肤平时也比较偏干，所以我用的是最厚的这款。然后这瓶面霜呢，我记得是300多加币，还是挺贵的。然后如果你早晚都涂的话呢，可能男生用起来比较费，这是从我自己的经历来说的。我建议大家呢，因为它质地比较厚，你可以用那种精油啊或者油啊把它抹开用，这样的话可以稍微省一点。从一般的面霜来说只是保湿的作用，但我用了这款之后，我觉得它是有调节的作用的，尤其是25岁之后，对于男生来说，你的皮肤需要一款这样的产品去保持你皮肤里面这个平衡。接下来我们说一下我们日常每天都会用的产品。 Alright, this one right here is the one I use most oftenA soap, 我觉得味道呢就是那种很自然的味道，对比 Shoppers 里卖的那些其他的洗手液，它不只是说把你感觉 it will soften your hands, it's not just that, 我觉得是它的味道是一个很重点的一个地方，它会让你闻起来很自然，同时又有各类的草药的这些成分。他们家的设计都是那种深的咖啡色，然后有点复古那种感觉，我觉得很适合我们家的装修，所以说We use this pretty often, pretty much like we have this on every washroom in the house. 下一个是同牌子的 Aesop 的 mouthwash. 首先呢，对我来说买产品颜值高非常重要。我很喜欢它的这个玻璃瓶的它这个设计，有种酒的感觉，有种 whiskey 的感觉。然后呢，就是它的味道，对比一下市面上 Shoppers 的这些高露洁的漱口水啊 ，or whatever that might be, it's just like too strong. 不喜欢。用漱口水的小伙伴一部分原因都是觉得这个产品太辣了，特别刺激你的这个嘴，所以说这个呢我觉得完全不会，还是比较中和的，而且它这个味道我觉得是比较让人接受的，而且有那种很清新的感觉。说完了 mouthwash, 我们说一下我平时最常用，不是我平时最常用，是每个人最常用的 toothpaste, 就是牙膏，这个是意大利的牌子，大家都已经知道了，Marvis,被人称为牙膏中的爱马仕。我会用很多味道，但是目前在用的或者说是我跟 Yuki 最喜欢的这个味道是 Cinnamon Mint。 Cinnamon 就是肉桂的意思，我知道很多朋友平时可能会受不了 Cinnamon 的这个味道，甚至都不能在咖啡里头有 Cinnamon, 比如像 Yuki, 但他用完这个甚至觉得这个还有点上头。有很多人问我有没有美白功效，美白功效不是这款，是白色的那只，But this is like mycurrent favorite, Cinnamon Mint. 价格上面呢 is 牙膏中的爱马仕， so obviously this is like $12, 12刀一管，所以说在 Shoppers 里可以买到3到4支了，所以说是不一样的。 Marvis 的牙膏在 Paul Renfrew 和 Hudson's Bay 都可以买到，我的是一般都在 Hudson's Bay 里买。然后就种草一下这个包装，因为它的包装特别好看，所以适合年纪很轻的朋友们，它会给你有一种早上晚上你都特别想去给自己刷牙的那种感觉，所以让你心情变得很好，而且是早晚你都会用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还是挺划算的。 So drip beyond clothes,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So definitely get yourself a good toothpaste. I think it's important, essential. Next up, we have perfumes or colognes. 我觉得香水来说对我自己非常重要，我喜欢那种很淡的那种香味，Tom Ford 或者 Creed 其实并不是我的菜。We have first oneAqua di Parma, 这个在 Whole Renf 里都有的卖，然后很多人说这个是斩男香， I think it's true, because I like it a lot. 木兰味的香味非常淡，很自然，我很喜欢用这款。And then there's Chanel Blue, I got it from Chanel PR, they sent me one last year, shout out to Chanel. Also very light and also refreshing. Chanel Blue, 男士非常火的一个香水，我对它的感受就是，一呢它是木质香，二呢让它，这个我觉得不太适合小鲜肉，它比较适合那种，让你有一种很有魅力的成熟的那种感觉。Alright, next up we have 香薰蜡烛，香薰蜡烛我给大家推荐两个牌子，或者我自己 personally 我只用这两个牌子香薰蜡烛。The first one up is Cirque du Soleil, 1643年就有的牌子。然后它普通的版本是绿色的，这个红色的是一个限量的特别的版本，我刚开始点没太久。然后就是大家都知道的 Diptyque, 有很多的个别，也有很多版本，很多的香味，
然后点蜡烛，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时候点呢，就是你工作的时候，对我来说就是回家了特别累，我点上个蜡烛，或者是在洗澡的时候边听歌边点蜡烛，给我有一种非常放松的感觉。那就更不用说大家都知道的，它会吸附里头，吸附空气里面有些就是不好闻的东西，或者是做菜啊 whatever that might be, I think scented candle is really useful. Also I want to show you guys what I have from my candle, because if you're spending $100 on a candle, man, that's expensive. You want to make sure the scent don't just goes away to the air. 一个香薰蜡烛放到空气里头太久，如果你要每天常点的话， I mean, it doesn't really matter, 你每天都点，但如果你不常点的话，它那个气味慢慢就会没有，所以 you need this, 这可以最大限度的保存它这个香薰蜡烛里面的这个香气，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很重要的。然后 two tools that I use most often, I don't know if you guys know what this is, you can guess it, this is for my next video, 下一期视频我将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两个工具会帮助我最大限度的利用还有保存我的香薰蜡烛。 Like I said, it's, you know, candles are expensive, so might as well, you know, make the best use out of it. These are my APM jewelries, a lot of people are asking in my other videos, 很多人在问我最近在戴什么，我最近很喜欢这种很闪的 APM 水钻的这种首饰，我个人很喜欢，因为平时之前呢我会戴很多表，但现在呢 like I'm started like more into jewelry now. OK, 这款呢我很喜欢它的一个地方，就是它戴的时候这里是会动的，让你这样可以打开然后戴上，还有就是我觉得这些水钻的做工还是挺好的，因为很多人都在戴钻的表啊 Rolex 啊，所以我觉得小众的品牌还是挺有意思的，而且这个环都会动。 Same thing with the rings. Alright, next up is my film camera. This is my workhorse. 它是一款胶片机，1980年就有的一款佳能的胶片机。它的特别的地方是although it's like an old camera, but it takes Canon EF mount lenses. 意思呢就是虽然它是款胶片机，但它是 EF 卡口的，意思就是你可以把你任何现代的红圈镜头直接安上，你就可以用，而且它是胶片，你可以拍出胶片的质感，同时可以用你比较好的镜头搭配它去拍人像，然后成像颜色特别特别棒。然后配合我的胶片相机使用的是柯达的 Kodak Portra 400。喜欢拍胶片的人都知道这款胶片，它的价格是相对比较贵的，这样一盒就要将近$100。一卷里头是这样的，对于不太知道胶片相机的人来说，这一卷里头有36张照片可以拍，入门级的朋友可以买稍微便宜一点的，一卷的话大概可以是$10以内，而且这款胶卷的特点是它的那个噪点特别细腻，所以我觉得拍闪光灯人像或者是室外的人像都非常合适，而且400是一个感光度的值，所以400比较灵活。 Next up, we have white leg pants. In here I have a green pair. I have another one. So this one right here, it's wide leg pants, 就是阔腿裤，就整个是比较宽的，但是长度的话，如果大家买了比较长，你可以去tailor 截一下。然后这个是来自Junior Watanabe Man and Comme des Garçons 合作款，然后我觉得这个做工是非常好的，然后它的小细节也很好，日本制的，然后口袋是有这种格子的，然后我会经常洗，但是质量完全没有任何问题。我很喜欢绿色，所以我买了2条绿色，颜色是几乎是一样的，这样的话我可以不用换的那么快。然后这条是 this one right here, it's also like white leg pants, 但是它有那种比较正式一点的条纹，所以说还挺酷的，我会配它球鞋穿，因为你如果配正一点的鞋，比如靴子类的，它会其实不太好看，因为宽裤的配靴子其实
看起来会有点怪怪的。Barina is made in Italy. Got this from Nordstrom. 这是 Nordstrom 买的，有很多细节，然后做工也非常好。宽腿裤我会穿起来特别舒服，因为小脚裤你会发现在外面工作一天你会很累，而且会施展不开，因为有时候你穿运动裤也不总是合适的，所以我觉得宽腿裤很适合搭配运动鞋呀。宽腿裤这两年特别流行，你可以看很多 rapper 或者是musical artist 穿这个宽一点的裤子，有这个褶子，可能是牛仔裤啊，或者尤其是灯芯绒也很流行，然后配它的限量的球鞋。Alright, next up we have Samsung earbuds. I got this from San Francisco. 这是在去年三星全球发布会上我得到的。然后这个是其实他们第一个版本。I like it a lot because it's small. It charges very fast. 任何无线电的充电的 pad 上都可以充，而且充完的时候可以用非常非常久。它有这种入耳式的设计，所以说我觉得它的音效还是非常非常不错的。然后最主要呢就是便携。Next up, we have Chelsea boots. 对我而言呢，我会去很多活动，像这类的，我很喜欢这个颜色的 Chelsea boots。一呢，它是它这个鞋型；二呢，是它特别适合晚上出席比较相对正式一点的活动，但你又不想穿皮鞋。在加拿大冬天特别冷，而且一半都是冬天，所以有一双这样的 Chelsea boots 我觉得是非常好的。 Saint Laurent I don't wear these very often but 它的 heels 不是那么高，所以穿起来并不会很痛很伤脚。黑色啊或者是紧身的任何紧身的牛仔裤配 Chelsea boots， 中文呢就是切尔西靴。 So you definitely need these for any eventsyou can dress them up, dress them down. 你可以让他们看起来比较街潮，也可以，通过你的上身的搭配，让他觉得比较成熟。There you guys have it. That's the video for today. 10 things I cannot live without. Hope you guys enjoy this video. 今天视频就这样了，希望回答了一部分小伙伴们之前给我的留言或者是疑问。I'll see you guys in my next video. Peace. Oh hey.你还在看家长的频道啊？如果你没关注的话，可以点击下方关注，这样我每周的更新你都不会错过了。我去睡觉了，记得给我点赞，拜拜。